大家好，我是 IR 的别致，然后今天录一首神曲，叫做《Beyond》，也希望每一个同龄的人可以在记忆当中回想起那些我们熟悉的歌曲。还记得那个场景，还记得那个时光，还记得那时我的周围还有那些同窗。午后温暖阳光透过那玻璃窗，一个歌声仿佛闯入我懒散的梦想。我被那音乐叫起，是同学的半导体。原来这首好听歌曲叫做真的爱你，从此不再犹豫，踏上旧日足迹。我也要寻找真正属于我的那块大地。冷雨夜的校门，灰色轨迹沉沦，里面派对都已结束，谁是我的情人？光辉岁月不在，午夜怨曲姿态，长城脚下埋葬我对阿玛尼塔的爱。再见我的理想，未来谁伴我闯荡？无尽空虚失去日子，谁会放在心上？青春岁月无伤，我已无悔这一生。喜欢你，从此未来一片海阔天空。